新港溪地社区清水国宝团得到卫生福利部国民健康署举办的2022本土樱花活力秀中区新秀金奖，24号将要到台北参加全国总决赛。中辈唔惊冷死死的强风，不断加强练习，希望会当将金牌抓回来，为家乡争光。新港溪地中辈搭配节奏跳舞，大声喊出口号，大家拢真专心咧做这项代志。因为明仔因就要代表中区去台北参加卫生福利部举办的2022本土樱花活力秀全国总决赛。随着比赛日子愈来愈晚，老师的要求嘛愈来愈严格，不论是换队形、脚步的整齐度等等，拢一再要求，希望中辈会当伫咧舞台顶悬提出上好的表现。我们这一次因为取得中区金牌，新秀组的金牌，所以即将在12月24要北上举办那个全国总决赛新秀组。那因为这段时间我们一直在针对长辈的一些动作还有位置做调整，那希望长辈可以在当天表现出活力，然后健康，然后可以取得不错的成绩。我们是打着长头来到新北市。好食的长头就是中华新港，新港的长头是比又个赞啊！除了舞蹈动作，老师嘛特别将新港的特色动产带到表演当中，希望借由中辈满满的活力表现，让更较侪人知影新港的名产，更较希望会当顺利将金牌抓回来。来去台北，金牌！大专新闻叶宏武新港采访报道。